今天啊，我们抓取了一个网站呢，是一个熊猫办公的一个网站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了解过一个熊猫办公。那现在的话呢，我们通过这个百度啊，咱们来打开这个网站试一下。比如说啊，我们现在打开一个百度之后，在这个当中，我们搜索熊猫办公。这个时候，它会在页面当中立马呢就出现了这么一个官网。打开这个官网之后，大家可以清楚的看到，这个官网当中是有很多这样的一个图片的，有 PPT 模板、Excel 表格，包括我们一些设计的元素的图形等等。那么我们今天大家看后面呢有很多的配乐，有很多的音效，这些音效我们今天抓取的就是这些视频。也就意味着，如果今天的技术大家如果把它给学会了，那么当前这个网站当中的内容我们都是能够抓取的。来，咱们稍微的打开一个这样一个音效看一下。我们在打开一个影视音效之后的话，它里面啊又多了很多的这样一个文件啊。那我们现在啊双击一下，看一下它是否能够播放。OK， 这个是周润发赌神啊出场的一个铃声。这个呢是一个钢琴的。OK， 看到没有？也就意味着我们现在随便的点击任何的一个音频，其实它都是能够播放的。OK， 来，那么这些东西呢，就是我们今天要抓取的内容数据。那在讲到这个内容的过程中啊，我们首先要将整个爬虫的思路呢，我们要了解一下。今天我们需要用到2-3个知识点。第一个知识点叫我们的网络当中的一个请求库 request， 这个是一个网络第三方的请求库。那需要这个请求库意味着什么呢？意味着我们通过这个链接，通过这个库呢，就可以让我们的电脑去连接这个网络。就相当于我们在通过手机打开了这个移动流量，或者说连接到了 WiFi， 一模模一样的。如果我们的手机没有连接 WiFi， 没有网络，它是访问不了网络的。所以说这个库呢是我们需要安装的一个网络请求库。其次，我们还需要安装另外一个库，叫什么呀？叫解析库 AirChannel。这个 AirChannel 它是什么？它是一个网络的第三方的一个解析库。为什么我们需要用到这个解析库呢？很简单，因为我们在网络当中，虽然说我们能够通过 request 库对网络当中的数据进行请求，请求的数据是什么？来，我们看一下，大家现在看这个界面，它是很规规矩矩的，它的排版很整洁，很干净。那如果说我们现在右键它的背后是通过什么代码来写的？来通过右键点击查看网页源代码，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里面它就是整个网站的一个背面，就是说这个网站我们表面看起来感觉很干净很整洁，它的排版很清晰，但是其实它的背后都是由这些元素来构造的。这个东西是什么？是 HTML。那么我们网络请求库如果说在请求这个网络的时候，它的第一步只能够去获取到这个网络当中的这些数据。如果这些数据获取到了之后怎么办？我们是不是要对这个数据当中的内容进行解析处理呀？为什么？因为这个里面很多的数据我们根本就不需要它，对不对？哎。那我们只需要把我们需要的内容给提取出来就 OK 了，所以说我们需要用到解析库来清洗它。